这个八岁女孩被父亲关在密室，她无助地拍打着墙壁，而外面的父亲却平静得出奇。紧接着，水泥不断从墙孔流出，她大声哀求父亲放过自己。但是父亲仍无动于衷，很快水泥将他逐渐淹没，他到死也不知道父亲为什么这么对他。转眼来到15年后，开发商决定将这里拆除，刚毕业的工程师小美来到这里做爆破前的准备工作，打开门发现里面异常空旷，墙壁上还有一个特殊的符号，刚想伸手触碰，突然一个女人叫住了他，原来是管理员玛丽。由于最近的酒店也要公里远，所以他安排小美在这里住下，正是小女孩的房间。他叫来儿子吉米带路，刚到走廊，屋子里的灯突然熄灭。吉米解释说，为了省电，这栋房子每隔分钟就会自动熄灯，还向和他强调楼和顶楼不能进去。小美虽然疑惑，但并没有多问。晚上她躺在浴室洗澡，突然听见有人在喊她，起身却发现并没有人。等她对着镜子擦拭的时候，又听见了同样的声音。她试探着走出屋外。Hello? 好在是虚惊一场，来的是玛丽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美对这栋房子进行了精准的测量，以便计算出最合适的爆破点。但是她发现墙壁的厚度和图纸相差英尺。为了解答这个疑惑，她来搬来梯子，爬上了吉米不让她去的顶楼。掀开帘子，里面堆满领了杂物，看上去像是有人居住。他还在桌子上发现了一个笔记本，里面张贴的都是比基尼照片。而在最末页，则是吉米对小美的深情告白。他并没有理会，只好从网上查阅资料，原来是建筑师将女儿住在了地基里，他认为恐惧和死亡能够延长建筑寿命。第二天，小美在墙壁上喷射爆破标记，这时一个人影朝她冲来，对着旁边的墙壁就是一通乱砸。原来他是这里的钉子户，好在他还算理智，宣泄完自己的不满后就离开了。这是一栋用人的血肉做成的建筑，因为设计师在建造大楼时将自己6岁的女儿关进了地基，连同14名工人一起浇筑在墙内。他认为用活人祭祀后，建筑的寿命可以延长年。令人疑惑的是，建筑师本人也命丧于此。为了解答这个问题，他找到吉米，吉米拿着钥匙带着他走进八楼，在这里他看到了当年活人堆砌的痕迹，吉米的父亲也在里面，还在墙壁上发现了人脸印记，正是那位建筑师的。就在这时，外面突然出现一个人影，吉米连忙追了过去，只留下小美一个人在漆黑的甬道。而这时手电筒突然没电，他再一次听见了诡异的歌声，慌乱之中摔倒在地，好在吉米及时返回，带着他逃离了这个地方。吉米上前安慰崩溃的小美，一把将她抱住。吉米从第一次见面就喜欢上了小美，在帮她清理伤口时竟起了歪心思，被突然发现的小美及时制止，随后赶出了屋外。晚上小美开始洗漱，这时她发现墙壁上的镜子正在晃动，她过去将镜子取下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墙壁缓缓流出一道鲜血，她想要堵住洞口，却又突然消失不见，下一秒从墙壁里伸出两只手臂将她死死地按住，一睁眼发现是一场梦境。这时屋外传来响声，她壮着胆子朝外面走去，原来是男友，她听说了小美的遭遇，特地前来找她。男友的出现也让小美有了再次去八楼查探的勇气，这次他们在墙壁上发现了一处机关，掀起地板，下面是一个长长的地下通道，通道内的单面镜可以看到室内。小美这才意识到吉米一直在偷窥自己，他们将这件事告诉了吉米母亲，愤怒的母亲一巴掌甩在他脸上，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男友提议尽快离开，于是小美将大楼的资料整理好，连夜发送给爆破队，打算第二天就启程离开。在这之前，两人少不了温存一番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吉米正在隔壁看着这一切。这个女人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被困在狭小的密室，没等她反应过来，水泥从夹缝中直接灌入，她用力拍打着墙壁呼救，却根本无济于事，很快水泥越过了她脑袋。这时她突然惊醒，发现原来这一切只是一场梦，但这个地方太诡异了，她将爆破图纸发送给施工队，准备第二天一早启程离开。就在这时，吉米找到了她，并为自己之前的行为道歉，还将大楼的手绘图纸交给她。翻开图纸，小美惊讶地发现大楼中间还有一个巨大的空间，出于好奇，两人打算再留一晚。第二天他们来到地下室，将墙壁砸开，里面居然是一个深井，在深井旁发现了吉米的笔记本，他的呼救声也从下面传来，小美让男友抓住绳子，自己下去救他。就在这时，突然出现的一支利剑刺中男友胸膛，鲜血洒落在小美脸上，两人直接摔下洞中。一睁眼，小美发现四周漆黑一片，而洞中还有个人。这时洞口突然被人打开，一束光线洒落在男人身上，洞口上方站着的正是吉米，原来一切都是他的圈套，他从上方丢下一张纸条，打开发现上面是对小美的告白，还警告小美要听话，随后关上了洞口，屋子又陷入一片黑暗。旁边的大叔开始自顾说话，原来他就是大楼的建筑师，当年事件暴露，警方发现他躲在洞内，却被玛丽堵住了洞口，还将丈夫的尸体伪造成他，将他困在这里已经16年了。
每天玛丽会为他送来食物。这天吉米又来送食物，为了让小美更加顺从，甚至还让建筑师吻他。小美苦苦哀求他放自己出去，但对方丝毫不为所动。于是他想到了另一个办法，那就是假装自己喜欢吉米，骗取他的信任，让他给自己拿来药品，制作出了小型炸药。但是他低估了墙面的坚硬程度，根本不能炸开。但爆炸声还是吸引了玛丽的注意，命令儿子不能将他们放出去。此时天上下起了暴雨，经过冲刷，男友的尸体也显现出来。他彻底崩溃，始终不能接受他的死亡。而另一边，爆破队也赶到了现场，他们在大楼内部安装好炸药。听见声音的建筑师开始在地上挖坑，准备将自己埋葬在此处，因为他深信活人献祭可以为建筑注入灵魂。还差最后一步，那就是让小美将他杀死。于是他不断用男友的死刺激他，最终小美还是将手中的利刃刺入他身体，一下又一下。建筑师心满意足地倒在挖好的深坑中，被紧接着里面出现的水泥逐渐将他淹没，而爆破工作也准备就绪。大楼的所有住户都已经转移，只剩下洞穴中的两人。就在他们快要按下按钮时，吉米突然冲向大楼，他还是不忍心让小美就这样死去，施工被迫停止。他来到深井旁，发现了晕倒在地的小美，误认为她已经死去。偏执的他一跃而下，倒在了小美身边，想要就这样陪她。他认为能为对方牺牲就是爱。两人很快被赶来送往医院，所幸小美并无大碍，反而是吉米摔成了植物人。他长期在母亲的高压下，已经养成了错误的世界观，也最终为他的行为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